喜欢动物。快点啦！快点，有人不耐烦哦。是谁啦？我先把麦克风拉高嘛。歌曲呢，就要唱那个来自姐妹团的一首歌，大家耳熟能详。我讲第一个字，大家应该就知道了吧？好，第一个字叫做“鲁”。不好意思啊，奇观动物园那个是会后会的，来，今天带来。最后一首歌哈，那个，不好意思，我先整理一下裤子，因为最近瘦了。那个一个好朋友，他叫拉法高，那从大学认识到现在快十年了。他有一首歌写给他当时很喜欢的一个女孩子，也是跟他一样，同样是陆凯族，他就写了这首歌，然后。我就帮他很好奇的，我就把他有一次表演的片段放上去，从此以后大家就开始疯狂转载这样，然后这首歌就叫卢凯的姑娘，当作我们今天的尾声，可以吗？因为每次都唱奇怪的动物，那个动物都是那样，等我们发明新的再跟大家那个。或者是等一下会你要留下来，我们在一起，尾班，谢谢。有没有人会唱这首歌曲？举手一下哈。好，一起唱哈，还蛮多人的，六个吧。看着
全台湾的姑娘。好的，大家谢谢，我们是蓝血乐团，我们下次再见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晚安，各位。晚安，晚安。买多一点啊。